学识整呢个豉汁粉肠煲，无论饮酒送饭，你都会彻底爱上，无法自拔。呢味嘢整起身仲简单过食绿豆糖啊！首先将清洗干净嘅粉肠鬼下巴刀，然之后切成十公分嘅长度，跟住趁佢唔过意就怼佢落水深火热之中滚佢两嘢，记住滚十秒钟就 OK 啦。以后在家整豉汁菜式就不用自己调豉汁酱了，用这个白搭豉汁酱啦。现在推出了组合装，入面除了这个白搭豉汁酱，还有做咸鱼茄子煲的调味酱，做红烧肉的红烧酱，和做水晶鸡的专用调味品。一个组合包就可以轻松整出四个菜，厨房小白都可以轻松做到。将豉汁酱加入到粉汤入面捞匀之后，进行下一步。烧热煲仔之后，落啲姜蒜红葱头爆香佢，然后将粉肠倒入去，冚上盖淋翻一圈广东米酒，中火遮佢三分钟就搞掂晒啦！哇，隔篱镇都闻到香味啦，豉香十足 ，Q 弹爽口，嗱嗱声收藏起身啦！呢个组合装过年过节送亲戚送朋友都好有面㗎。